兔子姐姐，孩子打嗝了，该怎么办？我怎么打嗝了？兔子姐姐遇到了王子，王子，我打嗝了，怎么样才可以不打嗝呢？看我的！王子递给兔子姐姐一杯水。这个办法没有用，那就试试这个。哦，这是一根水管。我感觉好多了。没用。我也没有办法。兔子姐姐遇到了外婆，外婆，我打嗝了，你有什么办法吗？我有办法，先憋住气，然后再吐气，就不会打嗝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这下应该不打嗝了吧？外婆，我也没有办法了。怎么办呢？一直打嗝好不舒服啊！小魔女跟了上来，你吓死我了，小魔女！是不是不打嗝了？不打嗝了，不打嗝了啊！真的不打嗝了！小魔女，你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请看下一集。